小王子，看服药了。把簪子还我，从此我们井水不犯河水。 倒了呢！前些日子闯入净土门的寻觅蜂又闯进来了，你快去看看。又是蜜蜂，主子放心，不管什么蜂，我都能把它们抓住。你鬼鬼祟祟到底想要干什么？ 算我倒霉栽你手里，不过本小姐大人有大量。那，用了它就能遮住你身上的疹子了。你有病吧？我这么针对你，你还要帮我遮疹子？我敢用吗？你以为你这些小伎俩能伤害到本小姐？我这是为我们每人能在赏花宴复宠而做的努力。退一万步说。 就算我很闲，帮你这种没心的人，也是你好我好大家好。等等。